好，对，放这儿是吧？好，谢谢。好。先生站起来哈，请转身。你手里的双肩包需要看一下。好的，谢谢。好，可以。好，你好，对，好，对。现在12:39的列车，大概提前20分钟左右会提示您带您进站。好，谢谢。稍后您就不需要出行。这边饮食。你好，咱有没有那个小袋子，能够装点东西？稍等，我帮你找一下。好，这个大小行吗？刚刚好，谢谢。好的，有需要您随时对接我们的工作人员。好。好，就走了。好。请携带好前面群众物品。各位旅客需要帮忙，您随时联系我。边请，前票口12第13地。给里面请。好。现在是8号车厢。8号车厢，好。你的右手边，座位号班车1A，旅途愉快，再见。好，谢谢你送我。哎，你好，咱商务座中午有赠送午餐是吗？是送的是煲仔饭还是那个盒饭？就是那个黄焖鸡米饭。黄焖鸡米饭。那种类似煲仔饭啊，好。然后还有现在中午还有个黄辣。这样说你们热的快不快？热的快，我想在车上吃。你到哪去？在荆州。有点赶。有点赶啊！现在看我离发车还有20分钟嘛。我就说你们现在要热的快的话，开车送也可以。你需要什么饭？是哪个口味的？吃个黄焖鸡米饭，一个那个果子辣肠。吃黄焖鸡吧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哎，感谢。没事，你把那个放着。一个鸡米饭，一个腊肠，是吗？行。到等啊，我这边安排餐车加鸡，所以好一点吃。谢谢。好的，谢谢。咱们是到荆州是不是？对。咱们这湿毛巾有没有？湿毛巾呢？好，谢谢。这边不需要什么啊？不用了。那个我吃完我就放那儿了啊，谢谢你。谢谢你啊。没事，慢点啊。注意脚下，下完脚上啊，注意脚下安全。